请林秘书长报告出席人数。出席委员68人，已足法定人数。现在开会，报告全院委员会。现在进行讨论事项。总统之提名李鸿钧为监察院第六届监察委员，并为副院长，之请同意案。本案经本会期第12次院会决定，于5月18日召开全院委员会进行审查。愿以本次全院委员会提出审查报告。全院委员会今天审查监察委员并为副院长被提名人李鸿钧之资格及是否适任相关事项。党团询问顺序：一、时代力量党党团、台湾民众党党团、国民党党团、民进党党团之顺序轮流交叉进行，并采即问即答方式，得采联合询问，但其人数不得超过3人。在进行询问前，先请被提名人李鸿钧先生说明，时间为20分钟。现在请被提名人李鸿钧先生说明。主席、各位委员、女士、先生，大家好。时隔2年多，再次站到我熟悉的立法院的议场，在我的心中是有感激，另外也有很大的压力。这是一份挑战跟承担。首先要谢谢大院召开这次的审查会，让鸿钧有机会向大家报告个人的想法与未来努力的方向，盼请各位委员不吝指教。我出生于新北市泰山区，那父亲是泰山乡公所从村户籍员做起，而后投身基层，做了2届的乡长。我母亲则是卫生所服务15年，照顾妇幼，担任农村县地助产士，自小父母身教言教，让我知道所谓人在宫门好修行，存善心做好事，这是在我成长过程中在长辈身上学到的为人处事之道。我自小其实是生性活泼，其实课业是非常的普通，可是我到了工专毕业以后，开始到建筑工地实习。在实习的过程里面，知道学而不足，也受到了很大的挫折，所以跟家人商讨，决定赴日留学。在日本，我花了10年的时间，从大学到硕士到博士，完成了我的学业。其实这10年是咬牙苦读。毕业后，学校本来要我留在学校任教，可是心里想的还是故乡，所以我决定毅然的回到了我们台湾。那其实当初就进入了在日本在台湾的分公司，是一个在日本数一数二的建设公司。在里面我学习了很多，也了解了非常多的工程上的专业。那另外也在淡江大学兼任副教授。其实这些的过程里面让我成长非常的多。然后在我40岁那年，一个偶然的机会，然后宋楚瑜主席邀我进入我们的立法院的参选。那经过家族非常深思熟虑的思考，那最后我毅然的肩负起这样的一个责任。那进入了立法院，其实我是非常的用心努力。最重要的是，因为
我的工程背景的专业，所以我在立法院里面，我对于重大工程跟品质、跟效率、跟安全都是必须要兼顾的，所以更要守住纳税人的钱包。这个就是也要关注到人民的安全跟权益。所以我在立法院里面，我是第一位提出云嘉南地层下陷影响高铁的安全，也是第一位关心自来水管线老旧、漏水严重及管线更新的问题，也是第一位提醒水库淤沙影响供水的安全，也是第一位要求核电厂紧急疏散，疏散圈必须要扩大，以及第一位提出核电厂耐震系数的问题。这个我的专长是在工程，长期我在五届的立法委员里面，我都在交通委员会，所以在问政上面，当然不仅限于在交通和建设与民生环境相关的议题，都是我在整个关切的重点。因此，这攸关到每位最基本的生存权与生活。而担任亲民党总召的期间，与各党团沟通、进行协商，也成了我的日常。也因为深入的参与诸多的重大争议法案的研商，让红军我始终坚持着理性的沟通、专业的问政，以民为本，国家利益高过一切，是原则，更是目标。参选过选举的人，我想都非常的清楚，面对优秀的对手的竞争，选民的期待与检视，那是非常现实的考验。历经四度的区域立委的选举，我用政绩争取选民的认同，用专业、专职、清白、自持回报他们的期待。我学的是结构，在任何工程大型载具的结构可靠性影响到的安全、可维护性以及可用性，同时必须能够承受巨大的荷载，并考量气候的变化、自然灾害等外在的因素。建物是如此，处理众人之事的政治何尝不是如此？法规制度重要，犹如屋舍地基梁柱，有了周延规范，符合科学，更需要确切的执行落实。尤其必须加入人性化的思维，衡量外在环境因子的变迁，才能与时俱进，切合需求。在监督考量政策的过程里面，我就是保持这样的逻辑，透过通盘的检讨，找到合理的方案，以求解决问题，除弊兴利，蓄积这社会往前的能量。过往的经验让我熟悉部会的运作、法案的政策，以及和公部门、民众的沟通与对话。要做，我就会尽我全力来做，也就是做最好的。过去我是专职专业的立法委员，未来我期许也承诺自己是称职的监察委员。一个人能够有多少二十年？在青壮时期，有幸与民意的淬炼、异常的历练，现在大院中还有曾经一起成长、一起奋斗的伙伴，我的表现，我想大家应该都非常的清楚。我已经准备好了，也会持续的学习，绝对不会辜负所托。监察院是我们国家最高的监察机关，依照宪法、宪法征求条文以及监察法等相关规定，行使弹劾、纠举、纠正还有审计权。那受理人民陈情或者本职于职权上的进行调查，以及到中央地方机关的巡查，并得依国际人权规范检视政府机关作为，就侵害或违反人权案件提纠正或者是函请改善，以发挥疏解民怨、整治官威、澄清吏治以及保障人权的宪政功能。未来进入监察院，我会坚守四个原则。第一个就是超越党派，公正中立，
追求公义，不问私利。这个是依照宪法第七条第五项，监察委员必须要超出党派以外，依据法律独立行使职权。这个就是我必须要做严守的第一个。第二个，对监察院的功能与存废，长期以来社会有非常多的讨论。我相信大院委员在进行相关修宪讨论时，也听取各界的意见，并重视后续的影响，进行应有的心得。在修宪程序完成前，我将依法行使监察委员、监察院副院长之职责，让监察院发挥应有的功能，保障人民的权益。而监察院亦应站在国家人民的角度，倾听民意共识，并汲取国际监察制度的经验，欲为因宪政体制之变动，确保制度转换与功能承接的顺畅。第二个大项就是我落尽职责，谨守分际。我想副院长的职责最重要的是在相助院长，同样担任监察院多项的重要的召集人或正副主委之职，所以我将完成依法赋予的工作。那依现行的监察院组织法与会议运作的情形，除了监察院会议、诉愿审议委员会外，我将尽量的列席各常设的委员会，以加快了解学习监察院的业务。另外，在特种委员会上，法规研究委员会是由副院长担任召集人，我将与该会的委员同僚，共治立监监察法规以及监察权行使相关的法规的研究与检讨，以及监察院各委员会的移付与院长交易、委员提议的法规进行审议研究，必要时邀请相关的学者、专家列席，多方聆听专业的意见，让讨论能够更加的周延。另外，在咨询委员会是由副院长兼任副主任委员，其任务为咨询学者、专家关于健全检察制度及发挥检察功能、监察院法令规章以及监察委员行使职权有关之事项，我亦会尊重、善用专业，透过这样的方式，让监察院能够更加的符合人民的期待。另外，在国家人权委员会上面，我们更应该让它更有力。副院长虽非人权委员会的当然委员，但我会相助院长，持续促进监察院各单位与国家人权委员会业务合作的交流，使监察职权与人权职权相辅相成，形成严密保障人权的防护网。在立法院108年的12月10号世界人权日，三读通过了监察院国家人权委员会的组织法。本法历经了委员会的审查、政党朝野的协商。那当初其实我也是参与者，也见证了人权台湾的新纪元。监察院设置国家人权委员会，是顺应国家设立保障人权专责机构之世界潮流，也落实宪法保障人权、确保社会的公益的精神，同时也让监察院能积极保障并促进人权。我们的监督、检讨并建立指标衡量施政的人权标准，而从结构上、制度上、制度面改进被调查结构的执行与法令，侦错导正，这是强化这个打底再进步。然后由内而外，我们必须重视人权的普及化，强化社会的沟通，让人权成为每个人的生命的底蕴、台湾的底气，由此例行人权外交的推动，注意台湾与世界接轨，共体实现人为先、民为本的普世价值。我想在强化交流也跟世界的接轨，其实
我在立法院长期时间，我对日的外交关系，其实我是尽心尽力的去做，包括追随院长参与 APPU， 甚至于也参加了 APEC 两次的 APEC 的顾问。所以在整个国际交流上面，其实我扮演了我该有的角色，我也很努力的去做。所以他山之石可以攻错，身为地球村的一员，我们要走出去，与世界一起进步。未来我也会继续抱着这样的态度，在监察院同仁一起积极推行人权外交，推进无论是与人权的组织、各国的人权的机构、学者专家的国际交流。最后，我一路走来心存感激，谢谢政坛的前辈的指导，相知相遇的同仁，还有家人的全力的支持，让我可以无后顾之忧的发挥所长。我是李鸿钧，需要您的支持，让我有机会继续的努力，与大家一起捍卫这块土地上所有人的尊严与权益，迎接更进步光亮的台湾。再次的恳托，也谢谢大家。其实长期以来哦，都是坐在下面的啊，这一次第一次站在这里，讲真的，心情是五味杂陈，也非常的紧张。昨天晚上本来想说好好的睡一觉，精神会比较好，可是讲真的，彻夜难眠。我想也没想过我会坐在那个地方，会站在这个地方，会被备选。不过这诚如我刚刚跟大家报告的，其实当我决定的时候，就像我决定要去日本念书，从一个非常爱玩的年轻 小伙子，可以蹲得下来，忍得下来，咬着牙苦读。今天感谢蔡英文总统对我的信任跟提名，我考虑了，深思熟虑了，当我决定了要承担这个责任的时候，我也会一直坚持的努力的扮演好我的角色。所以希望我们立法院所有的委员先生女士们，希望在未来你们可以来支持我，我会很努力的来扮演好我的角色。再次的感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李被提名人的说明。现在进行委员询问，首先请邱委员先致询问。主席，我想请李被提名人。好，被提名人请。被提名人早哈。邱委员早。是，刚刚听到被提名人说，因为要准备今天的这个审查哈，所以彻夜难眠。那我其实刚刚有想到哈，监察院其实是许多这个被国家的公权力这个碾压了哈的弱小的人民最后的救赎。那其实，在这些人民哦里面，有被冤枉的哦，然后关在牢里面的，也有这个甚至被冤枉死刑犯哦，然后可能会被执行的，有被征收的这个老百姓，有军冤案哦，各式各类的这一些人民呐哈，他们非常的无助。那就是说，刚刚其实你也提到许多的人权议题嘛，好，那我想说，被提名人连任了这个当了五届的立法委员，那对于这个立法和行政哈有深厚的经验，也知道说行政机关的机弊所在，好，那其实也非常懂得这个作为这过去作为这个在野小党总召，也非常懂得政治协调了哈。不过呢，监察权的作用并不是在沟通协调，而是在秉公的监督违法失职，那更不能够相怨，更不能够错误和
这个跟错误来妥协。但是从你的这个自传跟提名资料里面，并没有提到这个被提名人假设获得这个通过同意这个担任监察院副院长的具体的愿景。所以我第一个是说想请教，针对怎么样的违师的行为或机关的陋习，如果您担任这个监察委员跟副院长之后，要怎么样来具体推动改革？我想委员指示的非常的好哦。其实监察院长期以来，也就是我们国家人民百姓唯一在受到冤屈的时候，对，可以去寻找的方向。就是说，我们想要了解你具体的哈。到底哪一方面你想要推动的改革，这在你的资料里面看不出来。OK， 我打个比方哦，对，像在去年哈、哦，在监察院里面，他的人民书状就达到14000多份。对、哦、你想要做的是什么呢？其实就这么简单。对，你要做的是什么？我必须要提的就是说，其实包括在监察院里面，包括7个常设委员会，包括特种委员会。其实他们的开会频繁度其实都非常的高，然后他们的人民书院提出来到监察院的，它的种类量度也非常的大。好，你没有具体回答我的问题。我知道，我现在要具体回答。对，现在就是说有这么样庞大的业务量，也其实都有做了非常多的事情，可是，在监察院里面，如何让社会大众了解到监察院其实他已经做了非常多？那这一些在透明化上面，在资讯化上面，必须。那我具体的讲啊，哈，例如南方澳大桥断裂的时候，哈，被提名人当时也有质询过，对，而且你是工程背景嘛，哈，是。那我具体的讲说，被提名人认为有没有可以在促使行政机关啊，哈，通案改进，像南方澳大桥事故的这个状况？你这个就讲到没有错。这个就是监察委员，他是独立行使的，对，所以在工程上面，现在的监察院里面比较欠缺的，就是在工程专业上面，这个是比较欠缺的一个环节。所以你会侧重在这个部分吗？对，南方澳的大桥为什么会断裂？当初社会大家非常的争议，大家非常的关心，然后它最主要是钢缆的腐蚀，然后造成它的一个断裂，然后在整个的包括公务部门。你如何在进行平时的维修各方面就没有去落实它，那监察院这一方面就必须要针对这个部分来进行调查进行弹劾，对，那这个就是进行调查跟纠正嘛，啊，这个就是本来就是监察院应该要去做的，所以这个是说未来如果你担任监察委员，你会比较侧重在这个方面去努力，这方面我会去补强，不能说是只有偏在这个方面。第二个，因为台湾公共工程的品质不佳，弊案丛生，那动辄延期追加预算，那你认为说根本的问题在哪里？可不可以举例说明？公共工程的品质，其实这个牵涉到范围非常的多，因为这牵涉到发包的问题，还有在包括价格的问题，还有在包商的选定的方向的问题，可是除了这些问题之外，还有在物价的稳控的问题，这些是全面性的。我打个比方，现在我们公共工程几乎都发包不出去，包括机场，第三机场也都流标。这个是说，如果从你的专业出发，那担任监察委员这个角色，是不是能够更强力的去监督这个机关的这个权力的行使嘛？非常谢谢委员。那是我在请教，因为你刚刚也提到许多的人权的议题，那其实人权本质上它有一种对抗多数的特色，对抗特色的性质，也就是说为少数的人的权力来伸张，那甚至不惜啦，坚持然后去对抗这个多数。那所以在这个过程之中，我们想请教你的价值的理念啦，那以下就是说你只要简单回答 yes or no， 那如果你有保留的话，你可以想说你偏向支持或是反对。第一个就是说是否支持废除死刑，这个非常的难答，好，谢谢委员。那你是倾向支持，一定要答倾向支持还是反对？因为这个不是单纯的 yes 跟 no 的问题，
这个因为这个是牵涉到社会，不是这个是在国外，你不管要审查怎么样，你这个是一个这么重要的职务，而且你提到说这么多次的这个人权的议题，对、哦、那针对这些重大的人权上的争议，好、哦、像现在两公约的国际专家正在台湾进行审查嘛，那你要当这个监察委员，而且要兼任这个副院长，你总得要有一个态度，你不能说啊，这是一个非常困难，媒体都非常困难啊。没有这个，谢谢委员了、啊、哈，因为这个在社会的成熟度跟共识度哦，这个都要一并纳入考量。那在废死刑这个部分的话，其实在台湾，我们究竟我们的社会的共识度，社会共识大家都了解，我们现在是要问你的态度。我的态度，我现在就是要在这个阶段上，我不能去展现出我个人的态度。你不能展现你个人的态度。对对。好，这第一题不能够展现，请问是否支持废除死刑？不能够展现态度。对，答案是这样。那第二题是否支持同性婚姻、同婚家庭收养？同性婚姻这个在立法院已经通过的法案。好，所以这个我那你当时投下是支持还是反对？我当时其实我的立场就是因为社会的共识度还不够，不过我也跟委员报告，所以你投下反对嘛？四至七四八号解释施行法，你是投下反对票的。不过我必须跟委员解释一下，我虽然是这个这样子，当初 是投下反对票， yeah. 可是我也跟委员报告，在这之前。其实我也有过同婚，这个同性婚姻的朋友，是请我去证婚过。好，你在2014年的时候曾经签署支持婚姻平权声明书，但在2019年你却投下反对票。那我现在是要问你，你是否支持同性婚姻、同婚家庭收养？就这么简单，你的态度是什么？我的态度就是遵守立法院。那你的态度啊，是不是遵守立法院？如果你遵守，你遵守，我当然同，现在立法院已经通过的，那我当然要遵守，我也同意。好啊，没有通过的呢？同婚家庭收养，同婚家庭收养，你的态度，你总得要有个态度嘛。我知道，所以我现在只要是现在还没有达到社会共识的。我现在都不能表示出我的态度，所以现在没有社会共识了，你通通都要反对。我没有反对，我没有反对。那到底你的立场是什么啊？我的立场现在我不能直接的跟委员说我是 yes。被提名人，你作为一个监察委员，要作为一个监察院副院长，对这些重大人权议题，你总得要有自己的立场跟想法。所以我。在同婚这件事情，你有时候支持，有时候不支持，人家不知道你的立场到底是什么嘛。你在未来在监察院，你在人权上面更不能有自己的明显的立场。人权，我刚才跟你讲了，人权本质上就有一种对少数的权利伸张，他的权利的意味的存在，所以他往往是对抗的这个多数的意见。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你今天告诉大家说你都要遵照立法院的意思、哦、那你都不能有自己的意见，那你要如何为这些少数人去伸张他的权利？第三题，是否支持女性堕胎无需经过配偶的同意？你的立场，这个你现在问的都是社会上面大家都当然啦、啊、一定共识的，当然有人反对有人支持嘛，那所以才要问你的意见啊。我在进去监察院里，我更不能有明显的自己的个人的立场。那请问你要对，好，那我问你啦，你对所有的人权议题啦，到底你是关心哪一题，还是说都不关心？从头到尾都认为台湾没有人权议题，都歌舞升平非常好吗？人权是一定要保障，人权是一定要关注。对，可是，在社会上面，在有还有某一个程度有争议的时候，你就不关注。我们要如何来抚平，让大家把这个争议降到最低，然后让这个社会没有另外的争议声音抚平它，来维护他们基本的人权。这个就是我的职责、啊。第四题了哈，是否支持检讨甚至废除区段征收制度？这个区段征收，这个是当然，这个牵扯的是地方政府嘛。对。然后在它这是一个制度。对。哦、这个我想，这个有它的讨论的空间。
哦，这个是可以讨论的空间，有讨论的空间，因为这个牵涉到未来都市计划整体的发展。那都市计划整体的发展里面，在未来的区段征收，它如何来去把它定义出它该有的更符合未来的都市计划？我想这个都是相符的，要连接在一起。所以你的立场是倾向废除，还是说支持废除，还是支持不废除？委员，你马上问我的都是。不是一定要 yes 跟 no， 这个是一个，这些都是很基础的 lesson one 的人权议题。那看起来你都不觉得这会是一个问题，这才是我们最忧虑的嘛？这不是忧虑，对不对？因为这个都必须要牵涉，因为这个范围是全面性的嘛。那第五题啦，哈，是否支持公务人员警消可以组织工会？有关注过这个题目吗？这个当然。有他的声音在，哦，这个有他的声音在。那公务人员能够去有一定程度的他的发声，对，有他的工会，其实这个是可以讨论的。所以你是支持，你是支持公务员的组工会吗？我是说可以讨论，可以讨论。好，那第六题，是否支持受刑人可以享有投票权？受刑人他有投票权，这是司法，哦，这是在司法上面他的决定。比方说他褫夺了公权，你就不能有。现在受刑人法律规定是没有褫夺公权。哦，如果没有褫夺公权的话，其实他如果没有褫夺公权，他就有投票的权益。这个我所以这个是你是支持的，这个我是觉得可以。所以表示你有你的立场嘛？那你为什么不能够直截了当的？哦，没有，这不是到底是说你的考量到底是什么？我们实在看不懂。好，来再来哈，废除监察院，是否赞成废除监察院？这个废除监察院我不反对，因为这个立法院在110年的一月也通过了嘛。好，那是否赞成这个废除监察院之后设立独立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国家人权委员会现在是在监察院，是，不过它是一个，如果废除的话，它本身就是一个独立的机构。对，好，所以是支持，它本身就是一个独立机构。好，那最后再谈一下这个过去的一些争议啦。好，你曾经在这个国会评鉴，在立法院第七跟第八届有部分的会期，那曾经被评鉴为待观察立委，请被提名人说明缘由。那个时候其实是我在做招委，那我在做招委的时候，其实我在提的法案上面，因为我在主持会议，对，所以我在提的法案上面是稍微比较少一点，这是事实。所以提的当招委提的法案比较少。可是另外的，我在两个周刊里面，对，当初在国会减半的时候，在包括两个周刊里面，都把我评为我是立法院最优秀的立委。好，那第二个就是说，服务处主任涉嫌性侵案，在2019年的时候，这个新庄服务处张姓前主任涉及性侵，后来被这个判处7年有期徒刑，是不是可以请说明这个处理的状况？这个是第一时间我就把他开除了。哦，这个而且这个事情在不对的时间做不对的事情，这个是不可原谅的。哦，所以这个在第一时间我就把他开除掉了。哎，对，好，那在报社冒用服务处名义诈欺的部分，哦，对对，这个很久了。哦，这个。好，谢谢邱委员。继续请邱成员委员。好，谢谢主席，我们邀请被提名人李鸿钧先生。邱委员好。哦，被提名人早安。我想刚刚您有提到你不反对这个废除考监，那其实我们知道说废考监现在目前是社会极大的一个共识了。那我们知道说，废除考监两院它必须要走这个修宪委员会，涉及到国会改革，其实它这个层面非常的广。但是针对这个议题，我想除了您不主张废除
监察院之外，但是在现有的制度下，我们还是要持续的来去发挥这个监察院的功能。但是您有提到，就是说您认为这个监察院的调查跟弹劾权哦，如果移转到立法院的话，这个权力会过大，国会是否能够完整的改革就非常重要哈。所以如果未来哈，您如果认为废除监察院的话，国会应该如何改革？那有关现有监察院的相关的职权，包含审计、调查、纠正、纠举、弹劾权，应该要如何有效的来去移转？可以就您的看法来说明一下。非常谢谢邱委员哦，也指示的非常的好哦。其实监察院它包括我们的行政院跟立法院哦，其实监察院它的功能最主要就是在于弹劾、纠正、纠举还有审计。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当然还有人权。可是在这个执行过程里面，它最重要的就是调查权。对，那在调查权，这个是调查权，这是监察院里面非常重要的一把利剑。那在行政院，在司法院的调查权跟监察院的调查权跟立法院的调查权，这三个的调查权是不一样的。在对，所以我想怎么有效的移转，如果在您的认知上，那这个如果把考监把监察院废掉，如果移转到立法院来，现在我在刚刚有前面的委员我有提到，监察院的量，首先要考虑到监察院的量，与去年的量来讲，人民诉状就达到14000多件，所以也会牵涉到国会的席次，对，包含这国会改革的庞大的人民的书院量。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在整个监察院在弹劾过程里面，将近在人民的诉愿过程里面，将近超过40%是司法案件。所以你把调查权进到了立法院来，那只有调查权没有弹劾权，你未来在司法的这个部分谁来监督？所以不是单纯的只有一个。那您认为要怎么样去推动改革？所以您如果说假设您真的是最后一任的这个监察院的副院长，这个是一个大工程。有没有？首先第一个，国会要进行充分的讨论跟改革。就像当初在国会减半的时候，其实我就站出来就呼吁，国会如果减成113个，那究竟对未来的国会？未来的问政品质有没有加分？必须呼吁委员同仁们必须要注意。我想这个被提名的人，社会对你有很高的期待，是包含其实现在社会大众的这个共识，对这个监察院其实都有一些问号疑虑，而且非常担心监察院会被执政党变成东厂化，甚至变成打压异己的工具了。虽然我们不希望是这样的状况，但是明显现在目前被提名人跟现任27位监察委员，在就任前极少数您是4位非民进党的这个党籍之一，那当然你也是有这个亲民党籍跟过去有国民党籍，所以现在是大家在跨党派上希望可以得到一个平衡。但是我们知道说现在其他的24位在就任前他就有长期民进党的背景，那其实在过去2年的一个任期，我们看到非常多的案子，虽然我们不愿意这样说，但是都会让人家去联想是不是有这个政治办案或者是有意识形态的这个介入。其实各种调查案怎么样强化它的公正客观的价值，然后让监察院能够发挥它纠举还有这个调查权跟弹劾权的这个独立性跟公正性，尤其是监察委员必须退出政党的运作，您第一时间已经辞去这个相关党务的这个工作，这我们给予肯定。但是相关的意识形态上，每个监察委员还是高度这个属于他的其这个政党，所以现在目前如果以监察委员现在的这个比例来讲，24比4的情形之下，你会不会担心监察院会被东厂化，或者是做成作为执政党打压异己的一个工具？那个委员指示的是哦，其实监察委员他的职责就是要中立超然，而且宪法也明定了，然后包括在所谓的监察法也好，监察院的执行细则也好，包括监察委员的自律法则也好，其实每个委员都必须要保持中立超然的立场。
这个是每个进去监察院实际上很困难。我们举一个例子啦，譬如说在调查这个翁启惠浩鼎一案，本席发现监察委员可以找出各种理由一再的翻案，三度调查，甚至不惜修改内规，向这个惩戒的法院提出再审。近日同一位委员又史无前例的二度弹劾检察官陈龙翔，试图为前这个民进党的这个立委段宜康吞曲棍球的这个助选好友来平反，遭质疑违反一事他不在理的这个原则这个部分你怎么看？尤其这个案子是这个试射这个检察官的权益非常广受社会的瞩目，也扼杀了监察院公正的形象。但是政治办案跟折善固执其实往往在一线之间，这个真的是要回到这个监察委员本身自己的公正性跟独立性。请问被提名人，你怎么样看待这个案件？你认为就任以后有没有办法改善或减少委员政治办案的一个风气？我想政治办案这个是绝对不允许的。那您所提到的两个案例，一个是翁启惠案跟陈龙翔案，这两个案子基本上是不同的。那翁启惠案他是在108年被判无罪，可是他在106年被监察院弹劾，那被惩戒法庭记了申诫。那所以翁启惠在应该是在今年吧，所以对监察院提出申诉。那提出申诉了以后，所以在监察院依照所谓的我们的监察法，还有包括公务人员惩戒法，还有包括法官法，然后来再进行所谓的调查。那这个其实不是否定弹劾，而是再把弹劾的程序再走一遍。这个是我必须要报告的。我想这个案子社会都非常关注。对对。那未来如果您担任监察委员，我们希望这样的这个有让这种社会有这样不好的观感的案子，是政治办案的这个风气要降低。那另外一个就是针对被提名人您的这个公共工程的领域，还有过去在立法院长期在交通委员会服务的这个背景，其实非常多社会大众对您有公共工程上面的一个期待。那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其实现在您刚刚有提到监察委员目前也欠缺这样子背景的一个监察委员，所以我们希望您在这边可以发挥功能。那我们可以看到，从监察院日前通过这个赖鼎铭还有林胜峰两位委员对于去年台铁太鲁阁事故的调查报告，包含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跟内政部营建署都必须为太鲁阁事故的公共工程安全负责。那但是根据监察院调查的结果，台湾几十年来兴办公共工程一直在这个残缺的环境下得过且过。其实我们实际去看，包含立法院我们在修政府采购法，发觉有非常多的一些落差，还有一些长期积习的弊病，甚至就是说像这个李义祥的这个借牌的事件，还有地方政府跟中央公共工程委员会互相勾稽的这个机制，其实都没有建立起来。包含这次的这个案子，更让人觉得惊讶的是，公共工程无非是发包、公共安全勾稽，还有建立营建资料等等的事务。但是主办查核的工程会营建署在监察委员的这个约询的时候坦承，他因为没有做，因为查核的机制一直没有建立，这样子其实是非常匪夷所思的一个现象。那请问被提名人，将来如果您任职这个监察委员，对于主管公共安全机关的这些缺失，以及这些相关公共工程的查核机制没有建立的部分，有没有你的这个计划跟未来要推动的一些工作？委员指示的非常好。其实我们国家的公共工程长期以来出现的问题，然后大家都把箭头都指向公共工程委员会。可是你去了解公共工程委员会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单位看起来很大，其实它很小，人数也不多，可是要负责监督我们国家这么多的公共工程。那如何去严密的去监督它，根本没有办法，这个是它的主因之一。这次太鲁阁的事件也让我们看到，包含跟地方政府互相勾稽或主动通报的机制都不够。那你刚刚讲到公共工程的部分，它其实影响的非常大，包含有发包、价格、人力，包含物价，包含现在乌俄战争物价通膨一直上来，其实常常预算都编不准。老实说，那很多的厂商他甚至是人力短缺，他工程也会停滞。那未来怎么样在这一些部分用你监察委员的这个角色来监督相关的行政部会，促使他们能够更完善这些体制，这部分你有没有你的期许跟你的这个我一定会用我的专业，然后尽我的全力，然后
扮演好我的角色。好，那我这边给你两个期待了，第一个就是说，针对李义祥的这次的太鲁阁事件的借牌转包的这个现象，一定要去把它去改善。第二个就是说，对采购法无限制，对同一个黑心厂商负责人透过旗下的公司不同轮流转包工程的这种行为，希望这个监察委员可以针对您工程的背景的专业，来跟相关的部会来进行相关的调查跟这个协助。好，然后最后我们要来提，就是说这次在监察委员审件的程序，其实我们知道说李秀莲前副总统有表示过，从李登辉前总统的时代，包含大法官、监察、考试两院的委员审件的工作都属于副总统。那请问这一次的审件工作有跟这个赖清德副总统来去进行过，还是统一都是由蔡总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你有跟赖副总统跟你谈过吗？我坦白讲，包括总统都还没跟我谈过。报告总统还没有谈过，对，直接就做提名。因为这个唯一在总统府我有接触到的，就是秘书长。秘书长，你到秘书长。秘书长是。好，谢谢你的回答。那还有再来就是说，现在疫情非常严重。其实这两年多来，虽然我们的防疫非常的辛苦，但是很多相关包含这卫福部 CDC 有很多的这个作业上的疏失，其实监察委员都启动调查。包含从最早的口罩之乱，到去年的疫苗采购之乱，还有3+11没有会议记录的这相关造成的这个防疫的破口，到今年的这个快筛之乱，还有包含官贸公司的这些有争议的案子，本席认为其实都应该要受到监督，监察院应该更要主动有所作为。但是过去一年来，包含3+11，去年我们追得很凶，后来我们提出到监察院去来提出上相关的检举案之后，监察委员才主动来启动调查。可是我们看到过去一年来，监察院唯一调查过的纠正案，竟然只有彰化县政府进行的血清抗体调查案。请问被提名的，你认为有关防疫作业的疏失或相关采购的疑云，应不应该接受事后的监督调查？你会不会向院长来建立以上我们刚提的几个比较具有争议的案子，来去做相关的立案？只要是有受到争议，那监察委员就应该是要扮演他的职责。那刚刚委员所指示的几个案子，据我所了解，就都有委员已经在都已经在调查当中了。那您所提示的，其实未来我进到了监察院，我也会跟院长好好的协商，好好的来商讨。我想要妥善回应社会大众的期待，这些防疫上确实很前线很辛苦，但是很多在一些防疫政策上确实造成非常多人民的一个民怨的来源。好，再来一个问题，就是说监察院负责公职人员财产的申报，但是财产申报的目的在端正政风了。那目前现在确定公务人员的这个清廉这个制度，我们认为是非常肯定，让一般的民众了解这些公职人员的财产状况。但是现在目前只有中央的立法委员还有相关的这个需要去申报，现在目前还没有涵盖到地方直辖市还有地方县市议员的这个部分。但是同样身为民意机关代表，对于申报财产目前还没有包含直辖县市议员的部分，您的意见如何？是不是考虑赞成修法？因为我想民间也非常多的团体也在促进这个阳光法案，就是说地方议员的部分，是不是要纳入这个财产申报的这个内容？我想这个是阳光释法的部分了，那委员讲的，其实所提的，其实也有某一个程度符合现在目前社会的需求期待。那其实在修法的话，也必须应该是要透过立法院。那所以在这个阳光释法的修正里面，我们都会给予尊重。好，那最后一个就是说，针对国家人权委员会的部分，其实现在因为民进党政府一直也主张废考监，但是现在却把国家人权委员会设在监察院下面。那监察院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在职权行使法，因为涵盖行政院与立法院的职权，涉及违宪争议的撤回，那改提监察法第5章1的修正案。但有专家学者认为，新送的版本调查对象不应该仅限于政府机关，还包含法人跟团体，仍然有违宪之余。针对这一题，你的看法是如何？首先我必须要澄清，它不是设在监察院的下面，因为它的人权委员会它是一个独立的。不过委员所提到的，因为未来的人权委员会里面所包围的范围非常的广，那如何来把它合并出一个独立的机关，其实我也不反对，所以可是这个也必须要透过整合，这个我觉得也是乐观。
谢谢邱委员，继续请李委员夺尾询问。好，谢谢主席。主席，麻烦我们请副院长被提名人李鸿钧先生。好，提名人请。李委员早。是，副院长被提名人，鸿钧兄，早安。请教一下，先请教一个比较轻松的问题。您担任立法委员这么多届，您认为在立法院的经验啊，对于您未来到监察院来？担任监察委员以及副院长这一个角色，您认为在这里面立法委员的经验可以给您有什么样的帮助？对于您未来执行您的职权，我想最主要在法上面哈，其实这五届的一面哈，是那让我学习很多，成长很多。那未来进到了监察院里面，其实跟立法的互动，哦，我想这个都是我首选的一个区块。哦，那我会好好的来扮演这个角色。那另外一个也跟委员报告的，就是其实刚刚也有提到，现在的监察院比较欠缺的是在工程上面，这方面的专业是比较欠缺的。那我进去呢，也可以把这一块呢能够更加的加强。哦，所以我会进去以后，我会尽量的扮演好我这样的角色，然后在这五届的立法院的历练，然后把它转换在监察院里面。是，因为当然就像您刚刚所讲到了，有关于公共工程的这一个部分呢，其实当然最近这一年来啊，包含台铁以及其他的一些部分，包含那个宜兰苏澳的桥的那个崩塌哈，我想大家对这一块也当然希望有更多专业的人。那在这个部分，当然监察院假如有像您这样子有专业的人可以进驻了以后啊，我们希望对于包含公共工程委员会、包含其他的部会啊，在这个部分里面当然有所注意啊，所以这里当然也预祝您进去顺利进入监察院以后可以发挥长才。那还是要请教一下哈，您认为因为不会言最近这几年以来，民众也好或者一般的评论也好，对于监察院有非常多的批评，那大家也都认为非常需要的改革。首先想要请教您的是，您认为监察院有哪一个部分您现在看到应该来做改革？改革，因为我也坦白跟委员报告，我还没有进去了，是，那只是也是在看到的，也其实也大部分都是表面而已，还没有深入，因为我必须要进去我才有办法去深入。不过我也跟委员报告了，就是说宪法赋予监察委员的职责，就必须要中立跟超然的立场，这是最基本的。是。然后，其实，在监察法也好，包括监察法的执行细则也好，包括它的自律规范也好，都已经把监察委员规定的非常的严谨，在执行面上面。那每个监察委员进到了监察院，包括我自己也是一样。进入了监察院以后，就必须要遵守宪法，遵守既定的监察法既定的这些的规范跟内容，因为你要对自己负责。如果你做出来的所做出来的行为，如果引起社会大众或怎么样的话，因为它是独立行使的，而且也是合意的，比方说在提弹劾，必须有两个监委要来提案，九个监委要来进行审查，过半数以后才能够进行弹劾，这是他的程序。是，可是每个监委在他执行这个过程里面，都必须要有超然中立的立场，这个都是要严守的。哎，这鸿钧兄啊，那我就简单的请教一个问题啊，监察委员或者监察院的人，您认为可不可以被弹劾，可不可以被纠举？因为这些年来，其实当然我们也没有看到，就是监察院有类似的这样的例子。当然，我就直接请教您，就是您认为监察委员还有监察院的人可不可以被弹劾？当然，
在法的机制上面是没有，因为当初设立五权，它有它的一定的道理在。是。那可是，如果在未来的机制，可是因为现在大家在讨论的是可不可以被弹劾的声音，还不如被讨论的是要不要废掉监察院。嗯哼。哦，所以监察院究竟为什么会让社会大众觉得它必须要废掉？那当然不外乎。就是说，他监察院其实在他的办案过程里面，他没有好好的对外让大家了解到监察院是办了多少案，做了多少事，然后外面其实不是很清楚，这是第一个。所以我刚刚举例，光人民诉状一年，去年就14000多件。是。所以这个监察院里面，然后包括司法，特别是司法里面。提出了申诉，提出了诉讼将近40%都是司法案件。嗯，那表示监察院它存在的必要性是有的。是。可是某些方面有些争议性，让社会大众关注性，然后认为觉得监察委员他在办案没有他的独立性，没有他的中立性，那这个就必须要好好的从这个角度上面，让社会大众能够更去好的去了解监察委员必须。他有他的独立性跟他的中立性，我想这个就是我们监察院未来进去必须要去努力，也要让社会大众能够了解的。好，这边跟委员报告。所以说这个部分啊，当然也要不管是提醒或者是希望期许您啊，未来进入监察院以后如何来提振监察权。我想这个是大家非常期待，就如您刚刚所讲的，现在民众包含对于司法相关的案件或者其他公务部门有很多意见或者要申诉的，其实都是跑到监察院去。但是如何来加强监察院的功能，让大家觉得监察院有包含过去御史大夫的这一种的能力，这个部分去争取民众对他们的信心，其实非常的重要。因为不讳言，这边也要特别跟您提出来，3年前监察委员然后行使宪法第99条所赋予对于司法人员失职或违法的弹劾权啊，那在这个部分里面，其实许多法官也发表声明批判现在的监察委员有侵犯司法权的一些疑虑啊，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当然我们也希望五权里面的分权本来大家就应该基于自己的职权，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想要请教您的是，针对这一个部分，监察委员以法律见解不当为由对于法官发动调查乃至于弹劾，付出对于伤害司法的一个代价，在这个部分里面有些的法官是提出这样子的一个疑问啊，所以说这个部分也想请教于您对于这个部分的看法。这个其实坦白来讲哦，这个监察权跟司法权哦，像是说监察权它是在行政责任，司法的话是在刑事的责任。在监察权要来行使调查司法的时候，其实在司法人员他在审案的过程里面，我们大原则监察委员是不能介入的，是哦，大原则是不能介入的，除非司法人员在办案的过程里面，他有所谓的违反人权或者有贪渎不彰的事件，那监察院就可以进行调查。所以这个大原则是监察委员必须要去守住的，哦，那如果针对司法的部分要进行调查，大部分都是结案之后。结案之后是经过所谓的申诉各方面，然后才针对这个司法案件进行调查，哦，所以这是整个的一个流程啦，哦，那这个流程也本来就是应该要去守住的一个原则，哎，接下来本席的这个问题啊，我想当然您可能会觉得很尴尬，但是还是请您要表示意见啊，就是我想这个月监察院公告监察委员高永成以及林玉龙两人所提出来弹劾台中地方检察署检察官陈龙翔的这一个案子啊，那审查会来审查，11位委员投票表决，10票成立，1票不成立，那2度弹劾成立，那也移送惩戒法院。请教您，这样子到底有没有违反，在您的理念里面有没有违反一事不再理的原则？因为毕竟这一个问题是社会非常关注的，所以
本席在这边还是要请教您，虽然这个问题比较尖锐一点。是，这个也谢谢委员哦。其实这个问题也是社会大众大家都非常关注的。是。那监察委员如果一旦弹劾了，执行弹劾了，还要再重新再审的话，他必须要有几个要素。是。第一个就是要有新事证。哎。哦，这是最重要的。你要有新事证、新证据，因为我们在监察院弹劾完了以后，要送到惩戒法庭，因为监察院是不会惩戒的，惩戒是在司法院的惩戒法庭。那这是一个流程。嗯。那刚刚委员所指示的、所提的，因为这个案件是在我还没有进，我现在到底进得了监察院、进不了监察院，我还未知，因为这个是已经发生的事情。是，哦，这已经发生的事情。不过我还是在重申的，就是说我们监察院监察委员，包括同仁，未来的同仁，包括我本人，都必须要严守宪法的立场，就是保持中立，保持还有超然的立场，而且要遵守监察法、监察执行法细则，还有包括自律规则，这个都一定要严守的。包括所有的委员，包括我自己，都要以这个为警惕。好，所以我只能跟委员这样做一个说明跟报告。好，那再请教一下哈，我想这个您思考一下，因为您从政经验也非常的丰富啊。农田水利会过去是我国唯一的一个公法人，它的性质也非常特殊。那行政院前年提案修正农田水利法，把它收归国有，由政府概括承受资产以及负债。那但是这样子也剥夺了150万水利会员的选举权利跟农民的财产权，请问站在监察院的角度上，您同意这样子的做法吗？因为这是立法权的问题哦，跟委员报告，这个是因为那个时候我也是在做立委的时间哦，这个是经过立法院的立法的过程，而且经过大院的表决，正式成为我们国家的法律。是哦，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这个监察院是没有办法去介入的。我这个部分啊，本席当然要提醒您啊，因为监察院也有国家人权委员会。那在这个部分里面，由于像这样子相关的法令，其实它对于我们的，你现在提到的是正确的，是比方说它包括它本来是它该有的水利用地。是，这是属于他个人的，可是你要把它征收国有，这个就会有冤屈了。是，那这个冤屈的话，你就可以向监察院来提出申诉。这个是可以的。所以这个部分您是赞成以及支持相关，假如说民众他自己的权益，我们这些农民朋友他的权益受到损害的话，建议他们可以向监察院来提出相关的申诉。是是 是。好，那最后一个问题啊，我想因为时间也剩不多，请教您在今天的报告里面特别提到您坚守四个目标，就是超越党派、公正中立、追求公益、不问私利啊，然后以及这四个部分，这当然是第一大点。那本席对这四点，您可不可以稍微阐述一下您未来的做法？我想未来的做法，其实我是监察委员兼任监察院的副院长，是，那他首要的就是辅助院长，这是毋庸置疑的。那可是在整个监察院里面，包括我在执行副院长的职权也好，在执行我监察委员的权责也好，我所必须要坚守严守的就是要超越党派。所以我在第一时间当媒体问到我的时候，我想所有的监察院的同仁们都应该都跟我应该都是一样的立场，就是第一时间我们就必须要辞掉党职，也必须要退掉党的这个职位，这个都必须要去做到的。那这个就是我们必须要扮演的角色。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在这个未来在监察院里面，我刚刚特别提到了，那在公共工程的区块上面，我尽量的来去补足它。然后另外一个在人权上面，因为人权委员会里面，副院长不是当然委员，哦，他现在就是院长是当然委员，还有九个成员。
您会争取担任吗？这不能争取的，不能争取。这不能争取，因为你九个监察委员，他必须要有人权的背景，是哦，他还是有他的一定的资格的。好、哦，所以在这方面，我可以辅助他，是哦，我可以辅助院长，我可以尽量的来帮忙他，从旁来帮忙协助。好、哦，这个就是我该做的责任跟职责。哎，好，那我想最后剩二十几秒的时间，当然这边也预祝您啊，下个礼拜在本院的投票、啊、可以顺利的通过这一个提名的这一个程序，那未来进入监察院也能够把您今天所提出来相关的这一个报告，您的一些包含您的未来的目标跟期许能够做好，预祝您。谢谢，谢谢，谢谢委员。好，谢谢李委员。继续请刘委员四方询问。谢谢院长，我可不可以请一下我们的被提名人李鸿钧先生？请被提名人。刘委员好。好，你早。我今天呢、啊、有拜听您在这个立法院里面呢、啊，针对应该是说全体国民呐、啊，来报告你这次要接受我们的蔡总统提名啊，然后要担任监察院副院长哈、哦、这样的角色。那当然呢，在这之前你已经有退党。那同时呢，我想反映一下我们自己党团内部有一些声音呢、啊，请你来澄清一下。第一个就是说，有人在质疑啊，说在你的这个家族里面呢，是不是有涉及到很多土地争议啊，或者是财团里面不明的地方，是不是劳烦您先澄清一下？好，非常感谢刘委员哦，让我有这个机会来做一个澄清跟说明哦。其实我在做立法委员哈、哦。长期就有很多的留言哈，是，最常听到的一句话，哎，立委员泰山土地一半是因家的啦，哦，这一句留言哈，是，光这一句留言，如果真的泰山有一半的土地是我们家的话，我现在是我们台湾的首富了。不过我必须要讲的就是说，也谢谢刘委员哦，我们家在自居在泰山。我们这是几百年了，我阿公到我阿公为止，我们都是务农。我印象非常深刻的是说，我阿公过身了，要缴遗产税几百万，我家缴不出来。在缴不出来的时候，我妈妈辞掉了护士的职位，辞掉护士啦，然后呢，去开了药房，开了幼稚园，然后把我阿公要缴的遗产税向人家借的。其实当初就有人来我们家说，啊，你那个田要挂一块土地，把挂掉，田把挂掉去买，来缴遗产税就好。可是我妈妈坚持不要，宁愿背着这个债务，然后重新的从她的药房，然后幼稚园开始一步一步的累积出来。所以现在泰山归魂地都是我们阿公祖传下来的，现在剩两块地，一块在做超商，大概1000坪，一块在做加油站，不过那个是农业用地。那另外会有人提到的是，有买了一块地，那一块地大概将近2000坪，啊，那一块地是在泰山是吗？那个在泰山，是接近新庄的地方，是。啊，那一块地是当初他本来是一个餐厅，后来他急着要转卖，来找到我们家，然后我妈妈就当初就把它买下来，这是事实。可是绝对没有土地炒作，我必须要跟刘委员报告，如果要做土地炒作的话，这块买这块地是20年前的事，大概5年多前的时候，临的这块地的旁边有1000多坪。也很便宜的要卖给我们，我们没有买。啊，哪被插土地吼？今嘛如果把那块地也买下来的话，可以翻好几倍。
是，可是我们没有买，是，这表示我们不是在炒作土地，这是第一个。然后另外一个，我五届的立委，我们都有公公正正的做财产申报，我是绝对不隐瞒的，我也可以 把很多的财产隐秘，可是我是绝对不隐瞒的。好，所以我在这个地方也谢谢刘委员让我这个机会能够做一个说明。对，我在看你109年的财产申报里面，你报了土地26笔，建物35笔，有存款、股票还有债务，相当的多，债务是负债到1.4亿了，所以这个部分大概就是说，你从政这么多年以来，你就是秉持着对外公开，而且是按照我们监察院要求我们的财产申报来申报资料，因为未来你就是要到监察院去服务。对，如果你自己有所隐瞒的话，那简直就是大水冲倒龙王庙。没错，这一点呢，可能这个被提名人也非常的清楚了哈。那另外呢，你大概在最近这一段时间里面啦，从总统咨询你，然后被提名哈，到现在为止，也了解我们现在的监察院的结构跟以往已经不一样了哈。现在监察院在媒体里面所呈现的这个热度啊，有的时候还不亚于这个立法院哈。那我想你非常清楚目前的状况。我想从组织架构上来看，其实民进党长久以来希望可以废掉考试跟监察院，甚至连现任的监察院长陈菊女士，她都有提到她赞成废掉监察院。但是这修宪的工程主要的任务呢，是放在立法院。当立法院没有达到3/4的高标的时候，其实要废掉很困难。那既然呢，他要留着，我们就不能把它当成是阑尾，然后就放着让它摆烂，所以要好好来处理。那当时呢，在这个监察院存废的过程当中，也就是希望监察院有部分的功能是转到所谓的国家人权委员会，但是现在变成有监察院也有国家人权委员会。当然呢，您现在如果有提名通过的话，是担任副院长的角色，那也不一定就是国家人权委员会的当然委员哈。但是呢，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若干的职权行使呢，恐怕您担任副院长的过程当中呢，也需要来相助院长哈。那我就要直接请教一下哈，在国家人权委员会里面呢，它的人权发展的愿景你也非常的清楚，而且长久以来你也在地方服务过，也是一个民意代表，也了解我们台湾其实我们对于人权的这个大踏步走呢是有往前，但是还没有达到非常好的地步哈。有若干这个人权受到侵害的，尤其是升斗小民哈。我们不希望监察院所担任监察委员这样御史大夫的角色是为达官贵人说话的，我们是希望为升斗小民，尤其是弱势团体。所以你今天有提到说有10000多件仍然还没有在监察院完成他的监察或者所有的这个法定程序的时候，也希望你未来在担任这个法规委员会里面做这个法规上面的处理的时候，可以把它爬梳清楚，能够来帮助最多的弱势者，其实是最重要哈。那其中有一则的部分大概比较重要，像现在监察院的人权委员会的职权行使法还没有在立法院完成三读，我不晓得你知不知道原因在哪里。这个最重要的，当然我不知道原因在哪里，不过可能就是大家会觉得那人权委员会设置在监察院，当然会引起大家的误解啊。其实它虽然在监察院，可是它是一个独立的，是，它是一个独立的机关。哦，那刚刚刘委员也说的，我是虽然是进去是个副院长，可是我不是人权委员会的当然委员。是。哦，那在立法院里面，那为什么会在立法院的还没有进行到它的一个修法的过程？讲真的，我不是很清楚。这其中有框架上面的哈，大家的质疑就是监察院的功能跟国家人权会的功能到底它的重叠性也好，或者是说它有没有其他的这个汉格的地方是有待讨论之外，比较大的重点就是目前我们的设计是有些监察委员兼国家人权委员的委员，有些没有兼，就像你以后没有兼，所以呢，有些监察委员会觉得说，我比较细汉，因为我没兼人权委员会的委员，你会不会做这样的想法？会不会以后有国家人权相关事务的时候说，哎，你都不是国家人权委员会委员，说你卖惨，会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这个绝对是不一样的啦，哈，因为监察院本来的人权是属于被动式的，然后设立国家人权委员会，这是属于主动式的。这个完全基本上出发点不一样。那刚刚刘委员所指示的也非常的对。
那现在究竟在监察院，虽然它是独立的，可是如果把国家人权委员会把它拉出来，然后事权统一，包括各部会的部分，成立一个独立的单位，其实我也不反对。哦，我讲真的，我也不反对。然后让它能够更有它的，让社会大众觉得它更有它的超然立场，这个也不是坏事情。那可是这个决定权还是未来在立法院的修法，立法院不在监察院。对对对。但是现在你比较大的重要的这个工作哈，或是未来要辅助院长，大概就是现在监察院内部有没有其他的乱象？你刚在回答其他委员的时候有提到，监察院的自律其实非常的重要哈。是。我们三不五时呢，就在立法院会看到突然冒出一个不具名的监察院的人士表达什么什么什么声音，那到底是这个声音从哪里来会很奇怪。当然我们知道说这个是言论自由，我们也不能够说他这样子的讲不对，但是如果有碰到这样子的状况的话，你的立场应该怎么做会比较好？这个长期以来，包括我以前在立法院一样，只要有任何的媒体要来询问发言，我绝对是具名的。你要说 不具名的某位什么的，我想这是不负责任。哦，那当然我也希望未来在监察院所有的监察委员同仁们，如果真的要对外发言的话，大大方方的，坦坦大方的，就是用具名的嘛，你要对这个负责任嘛。就好像在你在监察委员在行使调查权，他会说他独立行使职权，包括发言，然后也不受到院长副院长的这样的限制，你觉得这样好吗？这个本来它就是独立行使的了，这也是事实啦。但是可不可以独立发言？我们只能道德劝说。道德劝说，因为它是独立的，哦，它是因为每个监我进去虽然是副院长，其实我也是监察委员，是啊，其实也是独立的，哦，每个都是独立的。是副院长跟院长大概不会去办案啦，哈，以目前的这样子的一个角色来看，除非人数不够，像在以前的话，就是在开委员会，人数。在调查委员会人数不够的话，那副院长可以。那这样子，现在的监察院已经按照立法院的结构分成各种不同的委员会，刚好也是八个。那未来你会到哪个委员会去呢？这个现在不知道，哦，现在不知道，因为要进去以后大家讨论以后才知道。是，你会尊重这个监察院里面的这个若干的这样的组织了哈。是。那再来就是我相信这个你到监察院之后，你的任期会到115年哈。是。那所以这个可能在你对国家来奉献跟服务的话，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哈。是。也恐怕也不晓得会不会是最后一个了哈，也许你以后会更上一层楼哈。但是呢，我们期许你的就是说，不是说做好人说好话，而是要做真事，然后说真话。因为监察委员就是御史大夫的这样子的角色，所以我要直接请教你，你对于说监察院未来可以处理有关司法改革的部分，你有没有什么样子的看法跟重点？好几个人有提到几件事情，一个就是所谓的司改委，有些外界的司改委员会，包括两任前任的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检察总长都在批评最近监察院里面对于某检察官里面一事二罚这件事情，然后当然还有就是翁茂中的案件呢，是不是也涉及到监察委员应该行使他的监察权？那当然还有像那个刚刚有提到这个我们这个中研院的这个院长的状况，这三件事情都涉及到现在我们的司法改革制度上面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你有没有什么综合的看法可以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个真的就是问到了核心了，哈。这个就是两个点了，哈。监察院跟司法院，其实某一个程度，监察院是代表人民再来监督司法院，以免司法不公，然后有投诉的一个管道跟方向，这是它的基本的原则。职权跟功能，对。那可是当你什么样的程度叫做权越过司法，干涉到司法？这个拿捏分寸你就必须要把持得非常好。那这个部分要如何把持非常好，你对法的钻研就必须要非常的清楚跟了解。所以我刚刚也有报告过的，就是说当司法在调查的过程里面，监察院是原则上是不能不宜介入的，
除非在司法人员在办案过程能介入个案，但是可能在他程序当中是否出现任何瑕疵跟问题，不符合现行的法律需求的时候，他必须要提出一个真实的证据，而不是只是情绪上的发言。没错。然后结束以后呢，两方对外发言，见来见去，坦白讲，哎，你看伊在边啊嘛，唔知这是不是见这个就不好。啊、这个、不是好事，对不对？所以我刚才跟被提名人提到说，如果这个是你对国家贡献非常重要一个工作的时候，内部的这个调和顶赖，或者是按照法规来执行事情，其实非常的重要。因为在可见的未来呢，监察院大概要废除，不是那么的容易。但是监察院如果没有废除的话，它仍然有具备有这个司法改革的一个重要功能的时候，就要有大家的共识，没错，或是自律来研讨这方面的部分。所以我很期许就是被提名人啊，未来有机会的话呢，可以在监察院呢担任这样的一个工作跟功能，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因为我们这个包括我们柯总召都有特别提到的，你是公道辈啊，总是会站在比较公正公开的立场上面，而且代表民意来说服我们内部的同仁啊，大家一起努力，让这个监察委员应该做的功能，不要让觉得好像说互相骂来骂去，我觉得这样子不好。跟我们以前所了解的这个监察院的部分呢，当然有架构上面不同的关系，也有新任委员的关系。最重要，所有的现在的监察委员当时都没有到立法院来接受审查，因为就是一团乱，大家打架的过程当中，譬如等等的拢过去啊，唔知阿公外告对你的期许是虾米嘿，好，所以加油，好，我们期许你未来在监察院可以扮演非常好的功能，好，谢谢，好，好，谢谢刘委员，谢谢。好，谢谢刘委员，继续请林委员施明询问。好，谢谢院长。院长请被提名人。好，被提名人请。林委员好。谢洪军兄哈，早啊，我想这个很恭喜你哈，被提名为副院长哈。谢谢。我想很多委员对你有很深的期待，也有很多的肯定了哈。我想在这边还是要几个问题来就叫我们。这个被提名人哈，我想刚才提到废考监的议题了哦，刘世芳委员刚也提到了哦。那我在去年2020年前年哈，就是我们的考试委员的一个提名的过程的质询中啊，有关黄伦松院长，我也问他有没有心理准备说做一个末代的院长哦。那我想当时他的回答是说，我尊重立法院。以及民意对于是否废除考试院呢？他是本人是没有表示他的意见的，所以我今天也要请问这个监察院副院长的被提名人，关于修宪废除监察院的议题，但在监察院的立场，如果您这个未来顺利的担任副院长的时候，站在监察院的一个副院长的立场，你是否要捍卫你组织的权利？那监察院是否应该有自己的看法和态度？那监察院难道愿意自己自废武功吗？我请这个被提名人简单回答了啊。谢谢林委员啊。监察院愿不愿意自废武功哦？其实来讲，为什么监察院会存在？当然有它的功能性在。那要把它废掉，因为这是立法院的决议，因为在修宪委员会里面已经定案了。那在定案的时候，其实我只能提醒的，因为我们必须要去遵守。可是监察院的功能未来的转换，你因为当初为什么要设定五权，都有它的基本的原因跟道理在。在司法的部分，谁来制衡它，谁来监督它，就是要靠监察院。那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包括行政的部分，行政公务人员的怠惰渎职，谁来处罚他？是
哦，所以都有它的一定的它的功能在。是，百姓的深渊要向谁来诉说？是，所以都有它的功能在。可是当你很快的就把它废掉的话，那它的功能的转换，比方说调查权，刚刚也有委员提到，调查权转换到立法院来。那请问一下，调查权转到立法院来了以后，现在的立法院本来就有调查权，可是立法委员的调查权只是在于辅助你在立法资讯行为的过程里面的一个工具而已，可是他没有行政责任，也没有刑事责任。可是当监察院废掉以后，这个调查权过来了以后，你没有他的行政责任也一起过来的话，这个调查权意义不大。是，哦，意义不大。那另外的就是说，在我们现在的国会里面，113个立委，那选区的、不分区的，那当你把所有的立法在监察院某一个程度的责任，把它揽到我们的立法院来的时候，我们的每个立委能够消化得了，消化不了。这就像我刚刚特别提到，就是说，光去年人民诉状就将近14000多件。是。然后还有他常设的7个委员会，光去年开会就开了400多次，那这些都必须要去运作的。那这个运作的过程里面，不是说一切两任的就把它移到了立法院就那么单纯的，那这个就牵涉到国会改革，还有牵涉到如何在组织再造，这个都牵涉范围非常的广。谢谢。我想这个被提名人，我觉得你的论述非常的充分，而且专业完整。谢谢。所以刚才也花了大概5分钟的时间，不好意思，就这个议题来这个做充分的一个表达。那我想你这个回答我很满意了。我想不是说过去一直讲尊重立法院的一个职权，我想您能够充分的表达您对这个监察院的一个功能，个人深表敬意了。那另外我想这个请问的就是说，因为我想我们对于这一次的一个卫福部指挥中心的一个就防疫的一个政策产生很多的乱象啊。我对于去年6月监察院调查防疫的乱象，包括说3+1的决策，或者是疫苗采购的不足，到现在快筛试剂再度发生不足的问题，那行政院的苏院长他在去年6月27号回答媒体的时候，他表示说监委在此时发动调查不厚道不公平。那么所以我想问这个被提名人，对于这一次快筛试剂的不足，我们在野党也在5月6号向监察院检举快筛试剂的不足，原因是指挥中心怠忽职守、超慢部署、图利特定厂商黑箱作业。所以我请问被提名人啊，您认为监察院监察委员现在来启动调查权是否是一个适宜的时机？就不像苏院长讲的什么不厚道不公平啊，您的看法如何？是不是应该立即启动调查？这个没有所谓的时机的问题。是因为监察院他只要有人提出了诉愿，你就必须包括你的，就是说直观的那个监委也好，或者是排定也好，就必须要启动调查的这个机制在。是，所以绝对没有所谓的要看什么时间才能做什么事。这个没有这样子，所以只要是有人检举，有人检举调查，有人检举就要备案，就要进行调查。是，所以我也期许说，未来您担任副院长这个职务，能够继续的就这一个案子到底有没有涉及人谋不彰希望能够继续的来这个请监察委员继续的来做一个调查而不是就是把它搁置了是。好，接下来我想还是针对这个案来询问这个被提名人。我想我们国民党立院党团在5月4号质疑高登环球生意有限公司从小吃店转型为生意公司，那没有相关的专业背景，就要承接1700万剂的快筛试剂的采购。那么高登环球公司它在当晚
我们这个揭发之后呢，就声明说他不参与投标了，他要弃标。那另外在今年的5月2号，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发文给这家公司啊，要求该公司尽速依照为我议定期程，尽速向国外来洽订1700万剂的家用快筛型试剂。那陈时中啊指挥官啊部长表示说，快筛试剂进口，他前一天就表示每剂是95元，所以这项采购案啊。经过我这个去计算，是高达16亿5000万的巨额采购。那么根据投标厂商资格与特殊或巨额采购认定标准，厂商他必须要符合一定的资格啊。那么高登公司转型不到一年，他就进入医材的国家队，他的公司没有时机，他没有专业的团队，也没有资金。他后来表示说，他是要跟经营长虹国际的林俊辉来招募资金，但是他却能空手接政府16亿5000万的巨额采购，所以这个整个采购是违反我刚才讲的巨额采购的政府巨额采购的认定的一个标准。所以到底这个采购案是怎么样签约，中间是否有差价，是否有利益输送，是否有党政高层的介入，是否有立法委员的介入，疑点重重啊。不然高登的信用，他的财务这么不好，为什么他能够承接这么高大的一个案子？陈时中部长来讲说，他信任他，他讲说很多大公司过去之前也是小公司，所以我们很不理解的，我们的疑点啊，就是说为什么要刻意护航扶植高登这家公司，已经授权给他了，还可以事后跟政府反悔，我不玩了，我弃标16亿5000万、欸、所以我觉得说这个案子啊，就是很明显的，我们感受到的就是有一个图利特定厂商这样的一个嫌疑啦、哦、我们法律上称它为嫌疑、哦，但是我觉得监察院要查，我们也提出检举了，说我请问被提名人，就这个案子，未来您担任监察院的副院长，您要如何请监察院的这些委员要秉公的处理这个案子，会不会又受到这个上面高层的压力，又把这个案子来搁置？谢谢委员啊、哦，其实政府的采购啊、哦。本来就有一套它的采购法的基本原则在。那这个疫苗的采购，如果当行政院没有去使用到紧急方向的话，你就必须要去遵守我们政府所明定的采购法的相关细则，这是一定要严守的。好、哦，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陈如委员所提的，已经向监察院有进行。申诉了，那应该是监察委员会来承接，还是有没有承接？因为这个我还没进去，我不了解。那如果有委员承接了，因为监察委员都是独立办案的，你即使是副院长，你也不能去指三道四的介入。好、哦，这个是因为他是办案的独立空间在。那个被提名人哈，我要特别强调的哈，这个是快筛试剂啦，不是那个疫苗哈、哦。快筛试剂，对，快筛试剂。这快筛试剂哈，我们刚才您提到紧急授权的一个问题了哈。对。但是这一个被列为防疫物资，是在今年的5月6号才被正式列这个列为是一个防疫物资。所以整个我们认为卫福部指挥中心，你今天授权一个厂商来采购，你还是要遵守我们的巨额采购的一个认的一个标准。而不是完全漫无标准不去审查他的资格，这样会造成国家很大的一个损害了啊！是，所以我想这个案子，我还是希望您未来能够持续的去关注啊。OK， 好，谢谢啊。那好，最后我再提出一个大家也很关心的啊，就是有关于这个陈龙祥检察官的弹劾案哦。我想这个案子哈，
我想我也不再赘述案情了啦，你也很了解，反正这个做二次弹劾啊，到底说监察委员做这样子的二次弹劾是不是有违反我们啊，这个宪法的一个一事不再，说宪法所结出的一事不再理这样的精神啊，哦，所以我想还是请啊被提名的您能够发表您的看法，就是说监察委员这样的做法是不是有不当？这个是这样子了哈，我也跟林委员报告哦，当已经弹劾过的案子是。如果你还要再重新再来进行弹劾的，这个必须要有几个要素在。那这是最重要的，就是要有新事证嘛，然后有新证据这些嘛。可是你当你即使再走一遍，你还是要进到司法院的惩戒法庭里面。那惩戒法庭，它究竟对你所提出来的再次的弹劾的相关的内容？是不是有达到他的新事证的需求跟他的证据？我想这个在惩戒法庭里面，当然他们也会有一番的他们的看法，然后最后会判决出来。所以也有人会提到，如果判决出来还是无罪的话，那会怎么样？那如果判决出来是有罪的话，又会怎么样？不管是有罪无罪，社会都会有争议。那个是那个被提名人，我想我们现在在讨论的是一个法治的一个精神。对 对, 对，我想监察委员基本上也是要遵守宪政的惯例嘛。您现在讲到的非常的重点。所以现在就是说，您这个监察委员去提出二次的弹劾，当然不管说那个未来这个惩戒法庭会怎么判，惩戒法院会怎么判，但是就是说基本上做二次的弹劾这件事情。是不是已经有违我们宪法上所结出的一事不再理的精神？同一事件可以一直不断的去弹劾，啊，这样子永远没完没了，所以这样是已经违反我们一事不再理的精神。所以我还是，啊，这个期许您呐，啊，我想以您的专业，以您的能力，我们希望整个监察院。未来这个监察委员在办案的时候，希望以您的一个刑事的一个领导的一个能力，能够去做事实的一个整个风气的改善，是超然独立的来办案嘛？这个我一定坚守，是不是？我想这一点很重要了哈。否则真的，我们为什么叫一事不再理的原则？就是希望一个案子不要一直重复的被审查嘛哈。好，谢谢林委员。继续请汤委员会真询问。好，谢谢院长。现在有请我们的被提名人李宏天先生。潘委员好。啊，您好。是。刚才您有说这个，监察院在去年一年大概就有14000多件的人民的陈情案件。是。啊，那本席也查阅了这个监察院这个十年来的调查报告啊，那目前监察院的调查报告主要是内政类最多。那可能这个案件是跟民众权益可能比较相关，然后还有交通采购也是比较容易受到监察院调查的单位，那也反映出这个交通的采购啊，这跟我们本国的许多重大公共工程啊比较有相关，也很容易出现触法。那不晓得我想您工程公共工程是您的专业背景啦，那未来要如何行使职权，加强我国的公共建设跟公共工程的政策效能？是，我想这个就成谢谢汤委员的指示哦。其实，在未来在监察院里面，特别就您刚刚所提到的，
特别在交通也好，公共工程也好，这个区块其实在申诉的案件是非常的多。哦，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如何让它能够更让百姓能够更有他的申诉的管道，而且得到他们该有的权益，我想这个就是我们的职责。那目前我们国家的在公共工程里面，在特别是在整个的公共灾害里面，其实它一而再再而三的屡次的在发生，那如何来防范于未来，那这个是第一个必须要做的要素，就是防灾。然后在防灾之前，我们要做的是减灾，减灾防灾最后的手段才是救灾。好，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的行政部门当然就是必须要从这方面来去做它的一个检讨跟方向。那在监察部门里面来讲，因为它毕竟它是属于被动式的，因为你不能对行政单位下指导期，你只能在被动的情况下如何来去好好的在我们的公共工程上面如何来找出的申诉的问题，解决它的问题，所以这是不同的方向。哦，这是不同的方向，所以在这个地方跟委员做一个报告。好，期许最能够发挥最大的功能。是，谢谢。好，那同样在历年陈情案中居高不下的是司法跟议政的案件啊，大家反映长期这个人民啊一直对这个司法体系的不信任啊，那常见争议这个像判决不公或者判决违背法令羁押案件延迟不审。我想民众不服司法判决会转向我们监察院这边来陈情，希望监察院代为伸冤啊。我想这个伸冤的这个管道变成以监察院为对象哈。那本来我们想说这个监察权到底是制衡司法权还是监察权来监督司法权，那当然也有人说有没有侵害到这个司法权啊，这个大家对于这样的一个看法见仁见智，您说。谢谢委员哦，讲的也非常的贴核心啦哈。其实在监察院里面哈，现在所接触的所谓的人民申诉案件里面有关司法的将近有40%，超过40%，所以可以说大家常常就是说对司法的常常会喊出司法的不公或司法的怎么样，那当然他现在最好的最顺畅的管道就是向监察院来投诉。那可是这个就牵涉到了就是说监察权跟司法权它是基本上是独立的，是独立的。然后特别是在司法权在行使他的职权的时候，比方说在审判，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大原则我们是依照监察法，我们是不能介入的，尽量避免介入，除非是他有特殊要件在，比方说他有贪渎，他有贪赃枉法，甚至于危害人权，那当然监察员就可以在审判过程中去介入。可是大部分都是在审判结束了以后，那受到了觉得是冤屈的投诉无门的往监察院来送，那监察院就针对这个案子然后来进行了解进行审查。我想这个过程是这样的，所以基本上监察权跟司法权是彼此是不会互相去干扰的，然后也有一个程度也可以去监督到司法权，让百姓也有个信赖的我们的国家机制在。我想这个当初会设立监察院就是有它的目的跟功能在。是，我们下面要讨论到就有一个案件哦，这个银行员之死，我想这个故事情节非常这个骇人听闻了哦。因为这个从1995年这个是翁茂忠，刚才我们有委员提到这个翁茂忠事件哈，那一直到这一位被害人死亡之后，他的孩子8岁9岁也还被追偿，比如说原来是3亿，他追偿到5亿。哇，这个情节真的是非常骇人听闻啊，因为这里面牵涉到的我们有看到是我们工程会公务员的惩戒委员会前委员长石木清，那也牵涉到
还有我们的监察委员方万富先生，那我想这个里面您看到我们看把它放大那个字，都是看到很多这个位高权重的检察长检察官，最高法院的检察官检察长。那我想这些名字一看你就说，哇，如果我当时碰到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会去办他吗？我有没有那个勇气跟怎么讲，应该是勇气吧，这一定要突破这个勇气。因为比如说有时候我如果我是监察委员，我自己本身就是在法读法律的，那么一看这都是司法界的我们的前辈耶，那怎么得了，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这些人就被人家检举，然后到最后是看到我们的翁茂忠先生啊，他的应该叫百官刑诉啊，他写的一详详实实的把所有犯罪情节人事实物地啊通通记录的很明确，那买股票买多少张还跑不掉哎，像这样的一个情形哦，假如是您，您办得下去吗？唐委员，您在法的素养哈、绝对远超过于我，因为这不是我的专业，也不是我的专长。那其实这个案子，当初我也跟社会大众大家一样，都是在看新闻、看报道，然后觉得很讶异，也很惊讶，怎么可能有个商人可以在这十几年里面，不管是一件衬衫也好，或者是吃一顿饭也好，都会把它写作记录。我想这个也是非常的异类、这个也是很异类。可是回归到他的正面上面来讲的话，那监察委员对违法的部分是要办的，要办还是不办？我想这个就是刚刚跟委员报告的，就是说这个因为每个监委都有他的独立的办案的一个职责在，那委员要分摊这个案子，要承揽这个案子，这是他的职权，也是他的职责。你即使身为院长也好，副院长也好，你也干涉不了。好、所以在这个部分上面来讲的话，当然或许会有怜悯之心也好，或许会有各方面的看法也好，那因为这个案子已经是发生的，然后也已经有一个程度的一个案子了。那现在您要问我说，如果遇到这样子的案子，我办得下去办不下去哦？我坦白讲哦，这个我不敢在这个地方跟您回答这个问题。他说心脏要大颗一点，希望您能谅解。不过我想，我们希望他不是冰山一角了啊。比方说，冰山一角，那表示很可怕的冰山下，很可怕。我们希望它只是很突出的一个个案，但是长期以来，我们的司法威信啊，一直都受到人民的质疑。虽然有时候案件并不是真的冤判，而是法律上的构成要件啊，或者某些违法性的判断问题，但是有些民众还是打个大问号了哈。我们看下一个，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啊，在弹劾过程中，我们看到第五届的监察委员呢、林雅峰、王美玉、蔡崇仪，这几位监察委员，我们真的很佩服他。他们当时在北检调卷的时候啊，那他们说，哎，这个五院啊，除了考试院没有涉案之外哦、那其他那么多院都有了。你敢办吗？好，我想这个都是很大的考验。那我们看到这个不成立跟刘慧速度一直到最后七月底，这个方监察委员啊，他卸任以后到第二个月八月份的时候才通过了弹劾这个石木青。那我想好不容易，对不对？层次那么高，那我们司法界的前辈怎么得了啊？不过我想这个就是我们看到比较特殊的案例啦，因为有点绝无仅有啦，希望前无来者后无古人啦哈。
不要再有这样的一个震撼司法界那么大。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过去我们对监察院是只打苍蝇，不打老虎啊，这个是过去我们的观念。那现在竟然有人敢打老虎，那我们认为说，这个案例如果要发挥这个监察权，我们还要继续调查下去哦。因为听说很多证物啊，在当时并没有全部移送，没有移送过来。可能您如果到了监察院，希望看督促一下，看是不是有继续再把还没有送过来的一些扣押的证物继续调查一下。那我想这个司法界的丑闻呐、那大概25、26年了哈，很长。没错。对，非常大的数量，拉起来一串，一串。那本席认为说，大多数的司法人员应该还是战战兢兢的、兢兢业业的，在执行职务了。那我相信这一群的，不知道是一两百人了哈，是害群之马。那我们希望说，勿往无踪，看能不能，到了监察院。督促一下，是不是继续让他们该查的查，该追的追，该有的惩处继续惩处。那时候本席在司法委员会的时候啊，我们希望说，被他的这个记事本写下来的这么清楚的人呐、你赶快就自己感觉羞愧一下吧。先把工作先停一下吧，不要再去执行职务了。执行职务 ，maybe 啊，民众还是打一个更大的问号啊。好，那最后我们今天呢，看到有人质疑这个永丰金控啊，涉违法啊，可能会有中资啊。民团是希望我们监察院弹劾失职的官员啊。那因为民团说这个。永丰金控用代号在记载股东的栏位，跟年报公开准则是相违背的啊。那背后恐怕会有这个中资在里头。那么希望监察院能够展开调查权啊。我想，您在被咨询的时候，您就提到监察院最主要有他的调查权。还有他的弹劾权，没有办法，这个，放在哪里都不太适当。那您还要再说补充说明一下。是，谢谢委员哦。我想您刚刚提的这个，当然有这样子的一个呼吁，当然也有一个，这个就是监察院会有两种，一种就是有在提案申诉，那就接案；另外一个就是主动介入调查，这是两种。那另外一个就是您刚刚最后提到的，就是调查权跟弹劾权嘛。那调查权跟弹劾权，其实在监察院里面是最重要的两把利剑，一定要善用，而且不能乱用。然后所要坚守的原则，就是要中立跟超然的立场。好，谢谢汤委员。继续请曾委员民众询问。好，谢院长，欢迎请李鸿钧李先生。被提名人，谢谢。好，李先生请。曾总召好。鸿钧兄好。是。几个事情跟你讨教。是。假设你未来一定会通过了。我不敢讲。是。你未来作为监察院的副院长。是。你想做哪些事情？其实讲真的哦，
这个区块现阶段是一个很陌生的一个区块。那因为我是进去这次的提名审查是监察委员，然后兼监察院的副院长。对。那我进去以后，我要做的事情，当然就必须要符合社会的期待。那特别是在大家现在对监察院所最期待的事情，就是要独立办案，而且立场要中立超然，这是一定的。那立场要从中立超然，然后如何来符合社会的期待，这是我一定要去努力的去扮演好我的角色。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监察院里面，我现在是副院长，如果做了副院长，我如何来辅助让监察院长让监察院能够更公开，能够更透明，让社会大众了解到监察院在办案的过程里面，在做事的过程里面，它是完全的是让可以让社会大众来检视的。我想这个都是必须要去改革，必须要去做到的事情。好，谢谢。您对最近蔡政府的防疫工作，你觉得满不满意？那假设真讲满不满意？我想这个会有很多人，现在我想最大的争议是在于大家快筛剂拿不到，哦，这个民怨讲真的是很深，哦，这个是事实，啊。那假设，外界的民怨很多，争议很大，你认为监察院要不要介入调查？我想这个就是要调查有它的一个核心点，比方说它快筛剂的采购，它上面有它的问题或怎么样子的时候，那监察委员当然就要必须去分案去调查，为什么在这个快筛剂里面，为什么会在这么的样的一个采购过程里面没有办法顺利，而且又平价的符合社会的价格的来让我们的百姓能够来使用？我想这个都是他又必须要去展现出来的问题嘛。那这个问题就必须在监察院有监察委员，他就必须有两种方法，一种就是监察委员自己请案调查，另外一种就是有人去提出申诉，然后来做调查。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您进去监察院之后，作为监察院的副院长，怎么样去提高监察院的公信力？其实现在监察院在陈菊院长执政底下，一直派系化，很多的事情多政治考虑、意识形态。我觉得慢慢最近几个事情，葬送了监察院的公信力。我跟你报告，难得朝野有共识，哎，难得朝野共识要把监察院废掉。所以您进去之后，从国民党团来看是有一线生机，让你进去之后扮演中流砥柱的角色，能够提高监察院的公信力。请问您进去之后怎么提高监察院的公信力？我想也非常谢谢委员对我的期待了，那当然这也是一个责任，这个不只是我进去，任何人进去对监察院的公信力本来就是必须要去面对的。那如何来提高？其实就是我们简单来讲，就是在监察院的整个的过程里面，如何能够公开，如何能够更透明，然后让社会大众知道在这个办案的过程里面能够让大家能够更了解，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在办案的过程里面，你必须要遵守宪法，你必须要遵守监察法，监察法的实行细则，包括你的自律规则，你一定要中立，不能有政党的立场，不能有政党的色彩，你一定要保持中立，站在人民的立场，站在法的立场，如何来维持
好你的原则，这个是我必须要去坚守的，也是每个监察委员必须要去坚守的最基本的原则。哦，那如果你扮演好不好的这种角色的话，那你就愧对了，那你就愧对人民了。哦，这个我可以跟委员在这里做一个保证，我绝对会坚守我刚刚讲的最基本的原则，我绝对会把持住，这也是我做人的原则。好，谢谢。另外请教您，你赞不赞成每个月公布监察委员出席相关会议的情形？因为我们从报章杂志看到啊，有些监委啊不出席相关的会议啊，有些出席率非常的低的。我觉得他这些被提名的监委，我就搞不清状况啊。更何况其实过去早期啊，监察委员都是万众四方各界尊重的大佬，现在不是啊，现在乱提名啊，啊提名之后竟然连开会不去了。所以请问未来的副院长，你赞不赞成公布？我不反对。天天要每个月要公布啊，不想来做什么监察委员，对不对？您赞不赞成？我完全赞成。那其实在立法院以前，在国会透明化之前也常常被要求嘛。那在监察院里面如何让，其实我刚刚跟委员报告的，能够更公开，能够更透明，那当然这个是最好的。所以在这个出席的状况能够让社会大众知道，这本来就是你的职责，这本来就公布合法，这本来就是应该的。所以你赞成？我赞成。好，谢谢。另外就是最近其实大家对监察院其实期待就不高了，即现在外界很多人还怀念阿扁主政的时候没有监察院呢，因为现在的监察院表现荒腔走板，太夸张了，大家都看不下去了。所以你看高永成监委啊，二度弹劾陈龙祥检察官，就这件事情你的看法怎么样？这个哦，其实也跟委员报告，这就是刚刚讲的对监察院的期许哦。他你做一个监委也好，包括我的未来的监委的同仁也好，包括我个人也好，一定要坚守的原则就是要遵守宪法，你必须要保持中立，没有政党的色彩，然后依法做论事，这是最基本的原则。那你所做出来的事情未来会有怎么样子的状态，社会的批判或怎么样子，你要对自己的负责，包括我本人也要坚守这个原则。那这件案子我想社会大众大家都非常的对他的议论性非常的大，那再次的弹劾，然后未来还是要送到惩戒法庭，那惩戒法庭到底会判出什么样也都是未知。那你要提出再审，你就必须要有他的新事证新证据。那我想这个案子我跟委员报告，这个案子是已经在我审查之前都已经结掉的案子哦。我也没有办法去如何来去介入，我也只能说跟委员报告，未来我进了监察院，我会坚守的原则就是中立超然的立场，这个我是绝对会严守住。好，尤其啊，二度弹劾啊，连约谈都没有，连约谈都没有，连程序正义都没有，那这些监委想干嘛就干嘛，想弹劾就给他弹劾，更不要讲有没有违反五权分立的原则，更不要讲有没有一事不二理的违反这个原则。其实这个都其实非常的奇怪了，但是他前几天还出来开记者会哦，啊讲的头头是道啊。我们希望真的不要再发生类似的情况了，因为真的这样会把其实监察院其实某个程度该发挥它该有的功能，好好做，尤其一个监委能够独立行使职权，
能够让行政机关依法行政，不要让行政机关贪赃枉法。其实监察院好好发挥的话，真的可以发挥很重大的功能。是。另外请教你一个问题，当然这个是发生在你去之前，你认为监察院的院长合不合适跟这些监委成立 LINE 在互通声息，你觉得合不合适？你说 LINE 是不是？对， LINE 的话只是我觉得 LINE 的话应该还好吧。不是，委员觉得不妥吗？假设 LINE 您平常问个早安晚安，对不对？或者中午要吃什么，这谁管你要 LINE？ 万一你这 LINE 就在讨论案情，或者是讨论相关的事情，这个事情可大了。这个原则，是监委是依法独立行使职权，没错，是。那你作为院长，合适跟这些委员成立群组，这合适吗？委员指示的事哦，那其实就是两个原则啦。第一个，如果这个 LINE 的群组大家有一定程度的约束，不讨论公事，那这个是可以的。那如果真的要去有公事介入，有干涉到独立办案空间的话，那这个 LINE 就应该要废除。因为啊，我是有接到检举，那我也在司法法制委员会执行过，司法考监察院也正式答复，我说他只是没有介入一般公务了，但是我是不相信，我是不相信啊，不然人家为什么要检举？所以我觉得啊，其实作为一个监察委也好，作为监察院的副院长也好，作为监察院的副院长或院长也好，真的是洞见观瞻。是。那其实我还是那句话，监察委员过去都是望重四方，各界很敬重。那到行政官去啊，或者地方政府去巡视，大家都很尊重。但假设监察委员自己不尊重，没错，自己不尊重，你不但打坏了监察院的形象，真的非常的不合适。所以今天呢、您在这里接受询问，最后啊，我要代表国民党团跟您报告，国民党团乐见您进入监察院，因为监察院现在基本上都是意识形态，都是政治考虑，把监察院必须依法独立行使职权最基本的原则都丧失掉了。所以我们乐见你进去之后能够积浊扬清，能够产生一定的功能，能够拉高监察院全民对监察院的肯定跟公信力。我觉得以后你在这公务生涯的时候才会不虚此行。最后你们简单说明几句。谢谢总召这样子的一个对我的期许哦。我在这里也可以跟您保证，我进了监察院，我会尽我最大的力量扮演好我最好的角色，我一定会努力来做，不会让社会大众来失望。哦，这个您的期许也是很大的压力，那我会很努力的来做，尽全力来做。好，这个、我可以向你保证。好，谢谢，谢谢未来的副院长。不要不敢。谢谢曾委员，继续请范委员语音询问。
好，感谢院长。那我们就直接询问好，李先生，请。我们钱立伟。委员好。好，我们李鸿居就叫您委员好了哈。不要不要，直接叫名字就可以。叫名字是好。是。我们李先生哦，今天主要是想请教您哦，因为就是您被提名的是副院长的这个高度嘛哈，想请问您几个问题哦。第一个就是关于废考监呐，哦，第二个就是很多人很想了解哦，国家人权委员会哦。跟监察院之间的分工哦，那最后呢？因为我看到您应该是今天的，是今天的新闻哦。您说您会全心投入监院工作哈，如果我们立法院就是同意后，您会推行人权外交哦。所以我最后也想问一下，就是您关于两公约哈，就是国家报告的国际审查结论性的一些意见好吗？好，那先问就是下一页哦，我的好废考监哦。我想这个废考监是民进党哦长期的主张哦。那虽然这次修宪，我们并很遗憾，就是说没有在立法院里面通过。那请问您个人是否支持废考监呢？谢谢委员哦。废考监，我个人的本人的立场，我是不反对。不反对。我不反对，我是不反对。不过我要提醒的跟委员报告的就是说。监察院的功能，它有它一定存在的必要性，它的功能啊，比方说它的弹劾权，包括它的调查权，那这是监察院的两把利剑。当你把它废掉的时候，监察院的它的这一些的主要功能何去何从？好，那我们先暂停在这哦。那很高兴您刚刚公开说不反对哦，因为我知道我们国民党长期都是反对哦废考监，因为他们认为五权宪法是神主牌嘛。至少您不反对哦，因为我们陈局院长曾经公开说，如果这个成为社会共识的话，他乐观其成。那不知道您是不是跟我们陈局院长一样，如果这个部分成为社会共识的话，您也会乐观其成？因为这个牵涉到修宪嘛。那这个修宪的话还是在立法院要启动的，那这个立法院要启动达到修宪可以把考监废掉，这个就是社会共识了嘛，所以就是尊重。那只要是在修宪过程里面，然后在立法过程里面达到了废考监，我们当然是要给予尊重，因为都已经主决议都出来了。我也跟委员报告，在当初在主决议里面就已经定非常的清楚的，在立法院的主决议就是，当你决定修宪考废掉监察院的时候，监察院必须要在半个月内，好，必须要在半个月内，六个月内，半年呐、六个月内提出相关的任何相关的配套说明。然后提送司法跟法制委员。谢谢您刚刚讲得很好哈，就是说您不反对哈，然后如果我们立法院就是说通过的话，那您就是会尊重，让您也知道职权上到时候监察院要在半年内提出相关的配套。那您刚刚也讲得很清楚，您认为个人认为监察院有些功能哦应该要保留啊。所以呢，这次修宪有很多版本，不知道您有没有研究过哦？那我自己就提出废考监哦，那。国家人权委员会这个应该是大家的共识哦，但我认为三权以外应该要有国家审计委员会哦。那因为我们原本考监哦，这边有就是主要监察院有调查权哦、纠弹权、审计哦。那想请问您哦，如果在那个时候的话，您现在个人是主张，譬如说审计部分是如同法国是独立准司法哦的审计法院，还是日本？独立在三权宪政机关之外的会计检察院，那我个人是倾向这个部分。那还有调查权跟纠弹权，有人认为这个调查权应该回归立法哦。那纠弹权等等这部分，您可不可以简单的告诉我们您的主张？这样。这个委员研究的非常深透哦。审计的部分，其实首先是人权的部分，人权的部分其实如何让它能够更独立。然后更有一个超然的立场，这个我本人不反对。所以您都是说不反对，那您支不支持？我支持。哦，支持。哦，这个我支持。就是独立三权之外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吗？我可以说乐见其成啊。乐见其成。好，那审计的部分呢？审计的部分的话，因为这个不是单纯的只有在财产申报而已，因为这还牵涉到阳光释法的部分。
哦，就是包括这个财产的部分，然后申报的部分，在审计权的部分。那像是在日本，您比较倾向的是日本审计不止财产申报吧？我们非常多的，连大学教授、大学教授这一些都要出国的，要有登记证，这个东西都有相关的影响，都要都必须要申报。啊，这是一个庞大的业务，是哦，这是庞大的业务。那当然，这个未来这个也是要修法。那只要是在能够把它可以独立出来，可以让它更有它的一个空间在的话。其实我们会尊重，我会尊重立法院的最后的一个决定。所以听起来您倾向，当然您会尊重立法院的这个修宪的这个权利哦，就是说您会尊重，比较倾向于是说独立出来，是不是？就是审计的部分。审计的部分我原则我不反对，我也是尊重嘛。好，因为这牵涉的哦，讲真的，也有某一个程度也很专业。当然。因为我还没有研究到那么深入。我也必须要坦白报告，是。好，谢谢您哦，因为毕竟您刚有讲到嘛，如果我们立法院哈、通过就是说修宪，然后废考监，然后监察院其实是半年内是要提出相关的配套建议的哈、那我相信副院长在这过程中也会很有影响力，所以问您这个问题哦。那当然，这个修宪案哦，并没有在立法院内成为共识哦。那现况就是监察院里面也有国家人权委员会哦，那我们院长也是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这个主要的召集人。那我想请问您哦，您应该有思考过哦，目前监察院内部哦，国家人权委员会跟监察院内部这个是如何分工呢？因为这个社会大众不大了解。OK， 这个基本上您主张如何分工？现况您清不清楚？那这现况本来就是不重叠的。监察院本来的人权的话是属于是被动的。当你遇到了有冤屈，遇到了人权受到侵犯，遇到了申诉，那监察院介入调查。你说这个是被动，是过去还是说有国家人权委员会？过去是被动。过去的。那现在的人权委员会呢？这个是主动的，他必须要去推展出我们的人权教育，必须要把人权整个主动的去把它推广出去。哦，所以这两个是基本上是不一样的，也不搭嘎的，不会去互相侵犯到的。了解，所以您认为目前的分工是蛮清楚的，就是国家人权委员会哦，跟原传统的监委不一样，就是说他在人权这个部分是主动的。那过去其实是依照有没有违法滥权这个部分来看待嘛，对对哦。是。好，那再来下一页哈。那因为就是监察院哈，我们陈局院长最近的新闻也有报道哦，就是说，因为过去我们台湾就有在做落实两公约的部分哈，还有各项人权公约，不只是两公约哦 ，CEDAW、CRC 儿童权利公约哦 ，CRPD 身心障碍者权利公约哦，因为人权是目前哦，就是说。监察院过去就有，不过像您讲的，现在它就更重要了、哦、那台湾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但是对于联合国的国际公约，我们都努力的国内法化，也往这个目标哦。那这个过程中，监察院哦，它的监督其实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哦。那您最近有讲到，就是会全心投入监院的工作，推行人权外交哦。想问您，您认为监察院如何真正监督政府落实各项人权公约的工作呢？谢谢委员哦。其实，在人权监察院的人权组织里面哈、哦，副院长不是人权委员会的当然成员。对，不是，但是我看你们的组织上面这一块，院长、副院长跟委员是画在最上面，国家人权委员会是跟你们这个线平行、对对对。那您又讲到说您会推行人权外交，所以您不可能不了解自外于这个事务。对，按您所指示的也非常的对，因为长期要、我虽然在五届的立法院里面，我对外交其实我也非常的尽心尽力的在做。我打个比方说，在我们国会里面，在包括 APPU 就是太平洋的国会议员联谊会，我其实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在以前立法院的时候，然后甚至于也去 APEC 两次，参加了两次的 APEC， 好，所以我在整个的在这个历练上面，我是有非常够的一个历练。然后另外呢，我在立法院里面，我也做了这个
台日之间的联谊会的会长，所以我跟日方这一边我也尽心尽力在做。所以在这方面您所提到的就是两个公约，然后包括针对妇女儿童身心障碍，这个本来就是我们要去努力的去跟国际接轨然后来推广的。那当然我不敢说我会辅助院长，我们一起在监察院里面来达到这样的一个方向跟目标。谢谢哦，我相信就是您刚有讲到哦，就是说您是留日的嘛哈，对日外交，然后过去在立法院，您对外交工作哦，就是说也相当的投入有兴趣哦。那但是人权外交毕竟跟一般的外交又不大一样哦。那不知道您有没有注意，我们最近哦，就是我们陈局院长有提到，就是说我们监察院首都哦，跟我们两公约的那个国际审查结果哦，在5月13号就媒体有相关的报道。那您了不了解他给我们的一些建议？我坦白跟委员报告，这方面我是不清楚的。熟悉哦，好，那不熟悉的话，就是未来毕竟就像您刚讲的，在我们通过的这么多的公约当中，两公约非常的重要。我记得那天苏院长也有出席，然后陈局院长说很高兴是我们监察院首次可以跟这些国际的审查专家会谈，有座谈会，而且监察院也提出了自己的国家人权，我也提出自己的独立意见。那希望您在说您有兴趣做人权外交的时候，也要了解国内相关的进度。那下一页哦，那我想我就简单讲一下我看到出现在这个5月13号两公约国际审查的结论性意见。至少就我在立法院监督的过程中就看到几个东西，第一个育儿照顾工作我们两公约国际审查结论性意见认为台湾还没有做到性别平等。第二个同志族群权益同婚通过后的未尽事项那他们也认为就是说同志的这方面的就是家庭的权益还是蛮有缺陷的。那最后呢，最近我们立法院也在处理的性暴力，就是说私密影像的相关的立法那数位性别暴力、网络犯罪，这些其实都是国际的人权专家重视的问题，认为台湾做得不好。也在那次就是我们监察院陈局院长出席的座谈会当中，我相信他有听到那当然就是说您可能并不了解细节，我这边就很简单的投影片放一下这个部分是他，这都是审查意见里面的文字然后就是有英文版本，然后有翻成中文讲台湾男性请孕假比例太低这个其实联合国相关报告也有下一页那他们的关于婚姻跟家庭生活很明确的说同志伴侣台湾同性配偶无法共同收养也是一个家庭权利的不足那下一个然后在数位跟网络性犯罪跟基于性别的话，他很清楚讲到就是我们台湾必须采取一切的立法、行政、财政、教育和其他措施有效处理数位和网络性犯罪这些侵犯人权的问题事实上就是说性私密当然是一个人基本的隐私权那台湾这方面的侵犯人权的问题还没有修法跟相关的保障，这是两公约的第三次国际审查结论性意见里面非常清楚讲的那如果就是李鸿钧先生还不够了解的话，那我想未来您相战就是陈局院长，那您又对外交工作很兴趣的话，建议您把这些审查报告很仔细的看一次那当然不是只有这次的两公约，还有其他的相关的台湾签署过的国际的人权好吗那最后呢最后问您一个问题因为时间剥夺了，那您是否有信心那总统相当的看重您那您是否有信心达成因为总统也代表我们全民嘛我们全民对监察委员的期许，第一个落实监察除弊，第二个清廉公正，第三个保障人权。谢谢委员这个就是我必须要去坚守的，而且必须要去做到的。那这个如果连这个都做不到的话，我今天就不会站在这个地方。那其实我也思考了很久，那当初会这样子，我愿意来承担这个责任，这个就是我必须要做到的原则，我也不会让大家来失望。
是。好，那我想最后监察除弊清廉公正保障人权，这是我们对每一个监委的期待。那当然我们对副院长的期待会更高，好不好？那希望您如果认为有不足或不了解的部分，可以继续就是努力。那未来我们不会监督监察院嘛所以就今天把我的期待，我相信这也是全民的期待，在这里跟您做一个就是陈述以上，谢谢。好，非常谢谢委员，非常谢谢，感谢。好，谢谢范委员。报告全院委员会，本院对监察委员并为副院长被提名人李鸿钧先生的询问到此结束，谢谢被提名人列席答询。全院委员会针对第六届监察委员并为副院长被提名人的资格及是否适任相关事项之审查，现在已经审查完毕，做以下决议：提报院会以吴继明投票表决。现在散会。对了，啊，好，哎，刚才一些，刚才一些。